这里是黑子吃播，看我今天吃的是什么？是我自己炒了一份豆芽呀。其实今天吃的这个呢，就是我平常在吃播以外吃的东西，也很平常。你们是不是以为吃播的伙食都很好，顿顿都是什么炸鸡、烤肉、排骨汤等等一系列？其实并没有啊。我在平常的时候吃的也很简单，就是会专门找一些便宜的蔬菜来买，然后自己做。尤其是在物价这么高的韩国，吃播以外呢，能省一点还是要省一点的。比如我经常买的蔬菜就是豆芽，豆芽在这些蔬菜里面应该是卖的最便宜的了，而且吃的也很实惠。一份豆芽是1000块，大概是6块人民币，可以吃2顿。其他的呢就很贵了。我之前买了一颗大白菜，大白菜的话是18块钱，将近20块钱人民币，就那么一颗白菜。我平常吃的最多的就是豆芽，毕竟我是带着人民币过来生活的，对不对？能省则省嘛。所以我每次吃播的时候，应该就是我改善伙食的时候了。由此可见，黑子并不是每一顿都吃的那么好啊，那样很快就会破产，后果很严重。我炒的豆芽里放了我之前买的豆干，我听有的朋友给我建议说，把这个豆干炒一下会好一点，我就放了进去，加了一点肉。这个肉呢，韩国买猪肉的话还算划算吧，比如60块钱的肉，我能吃好多顿。但是有的蔬菜真的比肉还要贵。我尝尝这个炒过的豆干怎么样？没什么太大变化，只是淡了一点，依然有很重的酱油味道。我的肉像自己做菜的话，就会省下很多的钱。貌似酱油放多了一点，看起来有点黑，对不对？你们喜欢吃豆芽吗？我还好吧，起码吃了这么久的豆芽，还没有到那种厌烦的程度。我突然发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，我做的菜呢，都是一个味道，难道是用的调料都相同吗？酱油放多了，导致这个肉和豆干已经区别不出来了。米饭吃光。
我吃完了，你们看我今天吃的是不是也非常的平平无奇呢？但是确实是我平常吃的东西。但是有一点好处就是可以自己自由的做我们中国菜，这一点还是比住宿舍要好很多的。别的吃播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确实在平常吃的和大家可能会和大家很相似，也非常的简单，只有一个菜而已。好了，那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欢迎点赞、订阅和投币，我是黑子，拜拜。